大家好，我是星君，今天给大家讲一个被埋在冰下10万年都没死的怪物是吃人类的故事。事情呢，还要从一场车祸开始说起。话说这天呢，3名科学家奉命去南极某地进行调查，因为有人呢在这片地方探测到好像有什么神秘生物一直在发出求救信号。结果3人刚到，就陷到了巨大的深渊里。很显然，这里一定隐藏着某个惊天大秘密。为了调查深渊的真相呢，一支由数十名科学家组成的科考队就乘飞机赶了过来，大家直奔目的地。很快就发现了一艘神秘的外星飞船。队长呢掐指一算，这艘船估计在这里埋了得有10万年了，求救信号就是从这里发出来的。而更让人震惊的是，大家居然在冰里找到了外星人的尸体，这可是改写历史的大发现啊！所以众人赶紧将它连冰一块挖了出来。管他挖到的是什么，当天晚上大家就先庆祝了一番。队伍中的老黑呢，似乎是喝多了，独自一人又来到了怪物的尸体旁，本想单独欣赏一下，却没想到怪物居然破冰而出，顶破防逃了出去。事情发生的太突然，把老黑都给吓懵逼了。接着众人就组成了作死小分队，试图寻找逃跑的外星人。但很显然，他们低估了怪物的实力，一名科学家直接被怪物袭击并吞掉了。而且众人发现怪物是打不死的，只能用火烧。幸亏小队成员带着火源，及时烧死了怪物。为了调查真相，众人当即决定解剖尸体，这才发现在怪物吞掉队友的短短几分钟内，就已经将它消化的差不多了。这个外星怪物果然不简单啊！而接下来，女主还有了更重要的发现，在显微镜下，女主看到怪物的细胞不仅没有死，而且还在仿制人类的细胞。照这样下去的话，怪物克隆出人类也不是不可能啊！果然呢，在第二天一早，女主就在地上发现了几颗大钢牙，还有一堆血迹。什么意思呢？女主瞬间就猜测到，刚才一定是有怪物袭击并克隆了某人。因为怪物不能吸收钢铁，所以就把钢牙吐了出来。也就是说，小队里面已经混进了外星奸细。想到这儿，女主赶紧出门阻止几名想要离开的科学家，但为时已晚。在飞机上，一名队友直接变异并袭击了其他人，然后飞机就坠毁在远处的冰山上。众人猜测呢，他们生还的希望可能不大，所以也就没有去搜救。女主则把队伍中存在外星奸细的事告诉了大家，大家肯定是不相信的呀。直到队伍中又有名妹子突然变异成怪物，并疯狂的袭击众人后，大家才相信了女主的话。那么问题来了，小队中的任何人都可能是怪物啊，所以大家开始相互猜忌。此时队长提出可以拿每个人的血跟怪物的血样做比对，这就可以识别出谁是奸细了。大家欣然的同意，但计划还没开始，化验室就意外着了火。很显然，这一定是内奸干的。但就在这时，不久前刚坠毁的飞机上有2名幸存者也赶了回来。由于还不能确定他们是不是怪物，所以只能将人关了起来。现在看来的话，通过验血的方式来辨别外星奸细是不可能的了。女主则提出可以通过检查每个人是否装有假牙来识别怪物。有假牙的就说明他一定不是怪物，而没假牙的则可能就是怪物了。就这样，女主找出了4个没假牙的队友，但就在这时，之前被关起来的2名队友却闯了进来。由于双方的互不信任，当即就爆发了枪战。一名队友被当场射杀，另一名晕倒的队友则发生了变异。怪物呢开始疯狂的袭击众人，这次的损伤最为惨重，包括老黑在内的好几位科学家都被杀掉了。幸好女主及时出手，又烧死了怪物。此时又有只怪物朝着飞船的方向跑去，男女主角则紧随其后。在追逐中，女主不慎掉落到了飞船的内部，并遭到了完全变异的怪物袭击。幸好她随时携带着炸弹，并在最终时刻扔到了怪物的嘴里，炸死了它。看似一切都已经结束了，男女主角则准备开车前往下一个基地求救。但刚一上车，女主就发现男主的耳环不见了。很显然，男主也已经变异成了怪物，女主则一把火就烧死了他，全片结束。其实片尾还有个彩蛋，一只变异狗逃出了基地，说明怪形的故事还会继续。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搜来看一下82版的怪形。当然，如果大家想听仙女解说的话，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感谢订阅，我们下期再见。